看到乌云，我们知道天快下雨了。不要等我们的眼里过保险签，才知道要修到。那时候你来得及打伞吗？来得及醒供吗？来不及，哦，快下雨了。你去哪里找伞？你要往哪里跑？是不是啊？修道的人要见微知著，见到一点点的启示，自信就要有体会，这叫做居安思危。不要等到夜里过饱来逃了，那时才想要来行功赎罪，可不一定来得及。好比雨要来了，你才要做防备，万一刮起了台风呢？你没有为雨绸缪，就会造成你的钱财或者生命的损失。徒儿都是有智慧之者，别遇到苦难的时候才到佛前抱佛脚，你就是佛。当懂得自助，自然的天主。我们不懂得自己救自己，天要怎么帮你呢？好比雨要来了，你才要做防备，万一刮起了台风呢？你没有为雨绸缪，就会造成你的钱财或者生命的损失。你就是佛，当懂得自助，自然的天主。我们不懂得自己救自己，天要怎么帮你呢？好比雨要来了，你才要做防备，万一刮起了台风呢？你没有为雨绸缪，就会造成你的钱财或者生命的损失。修道的人要见微知著，见到一点点的启示，自信就要有体会，这叫做居安思危。不要等我们的夜里过保险签，才知道要修道。今天你求道，凭着你们被弥勒祖师的庇荫，你们是我老师就不用说了，这个庇荫就像一只雨伞，你求到了，躲在这个伞下，稍微遮风避雨，才少受苦啊。你没有求到，你可能要连本带利还人家，你现在的苦还不止这样，下世代百倍都不一定呢。所以你今天求道，
好命你都不知道。你少一点苦，你就觉得苦。老师跟你讲，你要明白你自己关系做干越少，对不对？日月明师会担保求道者一部分的业障，让新求道人之后的修道路比较容易学习，容易习惯持斋，并且比较能顺利理清口愿，也比较能建立想要修道的信心。为师于儿师母先担保住，徒儿之后却实真正在学习实修了愿，清口如素。有功德再慢慢偿还给这些因果业债，不然因果业债缘人讨报的时间一到，就是一定要讨报，一定要干扰啊。